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回到美卡，我是 Abrams。OK， 那美卡哦，也是很久没拍了呢哦。然后应该中间是有出新车啊，只是我一直没有去。哦、我记得我买啊，我其实我也忘记了，我只知道有出一些新的卡车的那个厂，但是实际新车好像没有。特别去看 Peterbilt 有新车吗？我真的还蛮希望 Peterbilt 或是 Kenworth 可以再多出一点新车，但是都没有。他反而是出了其他厂牌 ，Mack 或是应该是Western Star 那个 Western Star 出那个变形金刚第那是第三集吗？就是柯文换卡车头的那一集，应该是第四集还是第三集，忘了。反正就是这一台 Western Star 57 X Day Cab 这台啊，然后这是旧的，那这台是新的，因为这台我记得之前没有看过。哦，一样可置化配置，就不需要了，一定是最大的嘛，对。OK， 才600匹，真假？18速，然后内装，它有没有火焰的那个图案啊？有哎、欸，哇塞！我跟你讲，把这个颜色选成跟电影一模一样的话，那就屌了。应该有没有这么蓝？有吗？也有、哦，我记得电影很蓝哦。哇塞，这个有像到，可是我应该是不用这种颜色，我比较喜欢素色的。看一下，应该用黑色就好了，我用黑色。然后改装的话，一样，我们来看一下有什么可以改。这应该是还不需要警告那个什么警示灯，应该是还不需要。嗯，这应该基本上都是。都有选了，毕竟选那个什么最高级的版本。这个防撞杆我觉得很丑，也没有要载重物，所以骑着就不放。轮毂应该是也不用特别去选。对啊，大部分都有选，所以我们要选的东西基本上应该都算蛮少的。这种横正很丑，我不喜欢。OK， 内饰的话 ，GPS GPS 没有，不是，应该没什么可以选。椅子，选这椅子好像没什么意思嘛。这什么？这可以干嘛？
该这样就差不多了。对，好。OK， 这就是我们的新车。哦，帅呀！好不好开我不知道，但是引擎声浪我不喜欢。我觉得美卡里面引擎声浪我最喜欢的应该就是 Kenworth。我其实还蛮希望他们再把 A 卡美卡的卡车的引擎声是做的像一点，逼真一点，我觉得听起来会比较舒服。不然的话，基本上很多卡车的引擎声基本上都要装模组才会好听，才会爽。啊，没办法。OK， 我们就发动引擎吧。好，那我们先，我已经领好货了，所以我们等一下先去，等一下先去领货。开起来算还好啦，就是一般般，只是它的声音我真的觉得是还好。哦，真的美卡也有够久没有玩。这个18速的换挡，至少我还没忘记要怎么弄。美卡我绝对都是玩手牌。下交流道还是有点看不太懂，先过来。哦，没有，这是平面道路。现在只要去领货，我还没运送东西。该是是前面吗？应该是前面。喇叭声好难听哦。
它有两种气压喇叭，就是那种最小声的。应该是这里。好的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很畸形的东西，就是我们今天要载的。之前我美卡玩这么久，老实说，我真的没有拖过这种东西。他确定是从这个角度进去吗？应该是单纯没对准，笑死。哇操，他勾的地方就这样子哦，我以为他是要整个退到下。OK， 好吧。哇，这么的 fuck， 这样勾起来也太畸形了吧？我觉得这个真的很畸形、欸。OK， 那既然这个东西是这样子，那我们就走吧。这东西真的有够长得有够奇葩。哇操！我终于知道什么叫做 A 柱死角，我靠！我完全不知道那边有一台轿车准备要转弯，我真的他妈真的是没看到。要求哦，太恐怖了吧！这让我想到火车模拟器。火车模拟器美国的章节好像基本上大部分都拍完差不多了。Oh shit！ 干，他还没完全升起来。我今天是三宝。刚回来玩美卡问题一大堆，看来我都忘记我是自己在开卡车，我也还以为在开轿车，是不是？
很长啊，短短距离而已，200多公里。显示的速度是公里哦，我以为是英里哎、欸。你他妈的没有看到有车子要过来是不是啊？正常来讲，这是你要停哎、欸，然后他妈直接给我这样切进来。山区就是暗的跟什么一样，什么都看不到，下面都跨步，这没开大灯真的会吓死。后照镜全黑，完全什么都看不到。也开太慢了吧。那不就好险，这边车道缩减，我自己给它切过来。
后面的货柜有突出去吗？没有吧？完了，这个欧卡开太久，还是教现实世界教室开太久？你永远都忘记美国的卡是有多大台，你那个抓的距离可不一样啊，老兄。哦，这个以后要注意啊。新手驾驶，出包。幸好这是我自己的卡车，如果是没卡出奇那种，就是你都跟人家租卡车那种，当人家司机的，你要赔钱啊。当然，自己卡车修也是要钱的。至少是自己的吧，总比撞坏人家的东西来的好。条路呢，是在同一个州，然后距离就是因为没有很远，在同一个州，所以这山路就可以到了，是吗？后面是完全没有灯的，这太扯了！完全货柜的周围完全是没有，跟一般人的货柜完全不一样，完全没灯的，超黑。我操！又要改道了，这距离会增加多少啊？我的天哪！好险，也没说到很远，还 OK 了，可以接受。我怕大家要睡着了。昨天那欧卡，我相信大家应该睡得很舒服。这里是怎样回转哦？
卡玩这么久，好像没有遇过有超重的问题过。哇，真的要绕一大圈回转，天哪！应该在这里上去，然后走一段，应该就直接下交道，应该就可以了。会让啊，因为我本来打算就是上来本来就要停一下。桥要升起来吗？哎呦，如果是真的的话，那我第一次在美卡遇到这个东西。是吗？是桥要升起来吗？我不知道。
哦，没有啦，已经过了啦。它桥不是升起来，它是旋转的，它就是桥底下是可以转向另外一边，让那个船通过，有没有？那船刚已经过去了，所以我们没有看到。不是啊，他刚才那个难度不就从这边直接左转进去就可以了吗？这样子我也可以，我也可以要停两次，我也是厉害。OK。好，今天的美卡就到这边结束了，希望各位喜欢。美卡，我觉得美卡跟欧卡，大家还是会比较喜欢欧卡哦，一定的。那喜欢美国卡车的人呢，就也帮我按个赞好不好？就是美卡可以多看，反正两个都一样嘛，好睡，对不对 ？OK， 那今天这张就到这边，希望各位喜欢杨老师，喜欢我的影片可以帮个赞。那如果你是新来的观众，喜欢美卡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，欢迎各位在底下留个分享影片，那我们就在下一张的美卡再见喽，拜拜。With the bells, wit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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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the bells